今天骗你说要加班，其实我今天没有加班。然后四点半约团队来这边看场地，这样。然后我今天我也约了你很多亲朋好友来现场。这专案是会约你的家人一起到场帮你祝福，希望你能满意今天的求婚。今天是9月26，就是骗你说要加班，其实我没有加班，我是事先来现场彩排，因为你太黏了，会一直黏着我，所以我只能说以主任名义，然后跟你说去加班这样，希望你会原谅我这件事情，那你就乖乖在宿舍等我，然后希望今天的求婚可以成功，爱你。When you're around, I know it's true. 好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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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眼罩拿起来了。Don't mind your love by your side.Maybe I just can't seem to sing to save my life. When I'm with you, there's no reason for why I'm intoxicated by your side. Nothing in the world's gonna be this high. I've been searching for all of my life.郭粉粉，恭喜你们求婚成功，耶、yeah! ！亲爱的粉粉，恭喜你呢，能够找到你的如意郎君，也很开心，即将进入重要的人生另外一个阶段。祝福你跟你的另外一半能够长长久久，相爱相守，幸福到永久。恭喜你们即将进入人生的另外一个阶段，那记得要用爱来包容对方的一切。祝福你们未来的每一天都要勇于爱哦！你们结婚要幸福快乐哦，一定要幸福哦！你今天想我了吗？亲爱的嘉玲宝贝，2018年5月31这一天，在茫茫人海中遇见了。时间过得好快，经过这1200多个日子相处下来，我们总是形影不离。在东京的自助旅行，是我人生中第一次的出国，也成为我生命中最美好的一部分。我们在五月天演唱会，耶、yeah! ！来，两个互动一下。尽管在相处的过程中有欢笑有争吵，我依然坚持不放手，直到嘉玲到手。也许我们的生活很简单平淡，但简简单单就是幸福。那最后今晚我想来点郭嘉玲的感动求婚夜晚，爱你。Hearts worth falling for. Oh, and with open arms I'll carry yours. Come, rain or shine.
怎么没有哭啊？我一直都想对你说，你对我的道德快乐，像绿洲给了沙漠说，你会永远陪着我，给我有火把还我，也有回去的我，我愿意，我也可以，付出一切不会可惜，就在一起，看时间流逝，请听听我们将爱的方式。亲爱的嘉玲，抱歉让你久等了。还记得你说过你想要有个浪漫求婚，为了今天，我瞒着你秘密筹备了两个月。2017年5月31日是我们在一起的纪念日，代表着我每天都会想着你。我们从交往到现在，不管每天再忙，一定都会通话一个小时，诉说了今天开心与不开心。每天我都当你最准时的闹钟，我知道你听到我声音才睡得着，听到我声音才起得来。我们在一起3年多，经历了许多的第一次，一起过了生活，一起去看夜景，一起出国，还有高雄市长3次选举，这些回忆会永远在我脑海中。我们常聊着未来，认定了彼此是下半辈子的伴侣。很谢谢你出现在我生命里，改变了我个性，在我人生中的低潮期，有你的鼓励跟陪伴，才有现在的我。在我心中，你是最完美的，但你还是有个缺点。缺点我，未来我会好好保护你，照顾你，给你一个幸福的家。今天在大家的见证下，我想对你说，遇上你是我这辈子最幸福的事。郭嘉丽，你愿意嫁给我吗？Dim the headlights so we see the stars. Let them tell us where we should start. 嗨，嘉玲，我们认识了十几年了，希望你未来可以幸福哦。这个是我家宝贝，他有话要跟你说。嘉玲，祝你幸福长久，圆圆满满。嗨，嘉玲。很开心，很恭喜你今天要结婚了。我不要结婚，要求婚。祝你要一定要幸福久久，相爱相守到老。恭喜两位，那永浴爱河。哎，粉粉，恭喜你今天终于要嫁出去，期待已久了。希望你以后可以越来越幸福，要快乐哦。历史性的一刻，祝你幸福。徐浩，恭喜你啊，终于要结婚啦、啊！我有跟那个嘉玲讲了，如果你有欺负他的话呢，我就叫我们班的一起揍，知道了吗？啊，嘉玲也祝你幸福哦。徐浩，如果对你不好的话，你再跟我们讲，对，我们一定挺你的，要幸福哦，拜拜。我祝福那个文豪跟嘉玲永远幸福美满。希望粉粉跟文豪用互相包容这样子，然后未来可以永远幸福满满，然后永浴爱河哦。我谢谢你为我办这场求婚这样子，然后还找了还这么用心的制作了这个影片这样子，对，也找了这么多朋友来，我真的很用心，对，谢谢，我爱你。